你好，台湾茶第一泡要先倒掉，喝完了七泡才能完整享受茶的变化。风景好，茶会更好喝哦。来杯茶吧，你帮我煮咖喱，台湾。你好，台湾有各式各样的温泉，像这个梯田温泉，由下往上越来越热哦。啊，好享受。人生少息，你不能只看了你台湾。ようこそ台湾劇場へ。